平安。平安。我们一开始先来读马太福音第13章24到30节。预备，起。耶稣又设了比喻对他们说：天国好像人撒好种在田里，即是人睡觉的时候，有仇敌来，将稗子撒在麦子里，就走了。到长苗吐穗的时候，稗子也显出来。田主的仆人来告诉他说：主啊，你不是撒好种在田里吗？从哪里来的稗子呢？主人说：这是仇敌做的。仆人说：你要我们去吐出来吗？主人说：不必，恐怕入了稗子，连麦子也拔出来，容这两样一起长，等到收割。到收割的时候，我要对收割的人说：先将稗子吐出来，捆成捆，留着烧；唯有麦子要收在仓里。是的，我们今天要分享的是稗子的比喻。什么是稗子呢？它其实是跟麦子长得很像的农作物，不过跟麦子完全不同。麦子它有很丰富的养分，我们人跟动物都可以吃，但是稗子却可能是有毒的，人们吃了可能会让人呕吐致死。对，这就是稗子跟麦子长起来的样子。然后它还会抢去麦子的养分，减少麦子的产量。它们的根部常常是相连在一起。想当然，那个稗子越少越好嘛。可是，一开始发芽的时候呢，农夫是分不出来稗子跟麦子是的差别的，因为它们长得几乎一模一样，这是它们长大的时候。可是到长大时候，麦子和稗子的差别会变大，在外形上可以变得容易区分。稗子的穗会比较黑，比较小；那麦子的穗会比较绿，会比较大一点。这时候农夫才会到田里去除稗子。耶稣的比喻呢，就是说教会好像田地一样，里面有生长麦子和稗子。当然，我们人是看不出来的，我们并没有权柄分辨判断谁是稗子，谁是麦子，只有上帝能分别得出来。但是上帝为什么不先把稗子分出来，把它除掉呢？因为稗子和麦子的根部常常是紧密相连在一起，在生长初期的时候把稗子除掉，常常会伤害到麦子，连麦子也一起拔出来。所以为了不要伤害到麦子，我们的主才会忍受稗子的一同成长。等到收成的时候，就是末日的时候，上帝才会一并处理。好的麦子呢，就收进天国；不好的稗子，它就会放进火里焚烧。那在教会就好像在社会一样，可能有好人跟坏人，可能博士、教授或是前科累累的罪犯，在我们看来，前面博士、教授是前途一片美好，是个好人，是个麦子。可是如果他在后面花天酒地、贪污等等，我们不知道。在后者就是可能罪犯，在社会观感是不好的，是个稗子。可是，在他真心在主前悔改，学习一个主所喜悦的人，爱人如爱己，谁敢说他不能成为一个麦子呢？谁说他不能结出圣灵的果子？上帝是看你的心，看你这个人，你骗不了上帝。在主看来，我们都是罪人，不管怎样都可以来悔改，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，成为主宝贝儿女。我们无法分出谁是稗子，谁是麦子，但是我们可以学习，信靠耶稣的样式，让自己像个麦子，因为耶稣一定是个麦子。
信靠他，常祷告，常读经，传福音，来聚会，爱人如爱己，都是在学习他的样式，让自己远离败子的生活，让我们自己结出圣灵的果子。不要评断别人是麦子还是败子，最要紧的是确定自己是天国的子民，并且活出特征来。我的分享到此，将时间交给我。好了，很好了。谢谢。